罗，好，老三，别咋看着小罗分头哎？别瞎学，看着啊！我靠，你这更香，几分呢？老三，快走，下雨了！你慌啥呀慌？下不大啊！真的假的？真的，你相信我。我不相信，我先走了。别急，马上最好来了。开吃，今天的也太丰盛了，我都不知道吃哪个好了。随便吃，给你吃就行。先到我这尝吧。过瘾吗？哇，今天做的饭可以啊，都是我爱吃的。块吃啥油做的？你那小狗叫啥名字呀？还没起名字呀？你想一个呗。我想不到，不行让网友给咱想想。行。